挖掘新闻内幕，挖苦新闻人物，我是郑鸿仪，欢迎收看今天的新闻挖挖挖。好来、我们今天邀请到了来宾、第一位呢是、社会观察家林宏伟。大家好，我是宏伟。好，欢迎。那么另外是、媒体工作者陈敏凤。大家好。以及小儿科医师陈慕容陈医师。大家好，我是小儿科医师。好，那另外是精神科医师邓慧文邓医师。大家好。以及公民老师黄义忠黄老师，观众朋友大家好，好欢迎、这个五位。那我们今天呢、主题是我的爸爸妈妈不挺我，好、这里有个新闻啊，这个新闻是这样、有一个离谱的妈妈，因为她女儿啊作弊被抓包，然后呢她去学校呛老师，好、然后不止呛老师，她把呛的这个、对话呢直播，然后公审要来侮辱这个老师。啊，来，我们先请这个新闻呢、啊，请敏凤跟大家说明一下。这个就在云林了、啊，云林斗六一个、一个国中吧。对、那他的女儿作弊就被抓国三哦，国三对。那、他的女儿作弊就被老师抓到了。那个老师就说：“哎、那请他来补考好了。”而且这个学生也不补考、就回去跟他妈妈讲说，这个老师意思就是老师欺负他的意思啦。那结果老师就。气冲冲的就跑去这个国中去找他老师理论、然后还开这个网络上的直播啊，对，两个就在直播上面吵架，老师就骂老师说你怎么可以这样叫我女儿去补考，怎样怎么怎样，然后老师说你女儿怎么可以作弊，然后跟你理解是他妈讲说我女儿作弊全是你老师害的，哎呀，这新闻，然后老师完全不明白，他说你为什么是我害的，他说我因为你教不好所以才害我女儿作弊啊，全部，然后老师都快昏倒了，后来那个妈妈还呛他说这个逻辑其实成立，我之所以没有读台大医学院其实是老师没有教好，对，就是这样，然后他妈就继续直播，我要让你没有工作，哇，还恐吓老师，我要让你没有工作，叫告烂。对，然后后来一直播了好几分钟啊，后来网友继续骂，就网友是骂这个妈妈，他要公审老师，对，他结果变成网友公审他，对，这你真的太离谱了嘛！你女儿作弊，结果去骂这个老师，然后要让老师没有工作，后来当然后来是和解了啦，就是带着女儿去，我觉得这老师有风度，他去道歉，人家老师就接受了，对，接受了。那可是还是有网友说，老师你为什么要接受？对，来来来，先请教一下义忠，因为义忠在学校当老师，对对哦，这个。你苦苦的笑，你做老师是做个安怎啊？表白哦，操钱哦啊！我会让你无头路啦，吼、哦！要让老师无头路，这简单呀？不容不难不难，不难这年头不难。说来来教一下，因为这个从这个妈妈这个动作就可以想见，她平常对这些老师，因为已经国三了嘛，想必她从国一到国三，她是怎么样看待这个老师的？对，一炸的不把这个老师看在眼里。就是说对于来讲，现在有些家长是这样，刚刚讲你们这些教书的吼，只不过就是一个糊口饭、铁饭碗。过去我们讲尊师重道，现在我们也不用到尊师重道。可是现在很多家长其实不把老师当一回事。你刚刚你无钱，我赚的比你多。好，我社会地位比你好。啊，阮家学生一万。好，我边啊，阮里长，就是他动不动就拿这些社会地位、经济地位来压老师，就觉得你不过就是今天就这个这样的 label。干嘛敢说他赚比较多钱就敢这样压哦？他那个态度就很明显，就是说觉得你根本不算是什么。现在家长这么邪恶哦？不是邪恶啦，就是有一些家长是比较恶质的。然后，所以可能这个妈妈后台很硬啊。你可能他也许是家长会。硬啊，开好车吼，开宾得利。哎，但开入去豪门来。没宾得利啊！我都跟我朋友讲一个笑话，就是说，你如果想要在台北市免费停车，你塞 BMW 哈啊，你就是开到任何一个学校的门口，你就堵底下，那警卫就会帮你开门。警卫不用问是谁吗？啊，因为会到学校会开双 B 名车的那个十之八九都是家长委员啊，家长会会长之类的，所以他会以为是家长会长的车或是什么委员，所以他直接就帮你把车开好，就是帮你停车位都。啊，你在那边停好以后，去旁边找个餐厅吃两个小时，吃完以后再过去把车开走。问题会看什么系列的吗？没有，就基本上没有，不用三系列，就只要是有双 B 等级的，因为我们学校老师不可能开这种车。那好，老师除非是嫁了很有钱的丈夫，或是他本身家里有。
有做生意，不然不可能开双 B 嘛。所以你哪要停连接的，现在停的。我开 Bluebird 也塞呗。Bluebird 哦，你买双 B， 也可以找来东西聊。还有这车吗？有有有，二三十年。我就有说还有吗？好，我们回到那个老师的身上，其实这个老师不错，因为通常我们学校抓到学生作弊，依校规处置，最简单的方法，我等于校规就记大过嘛。嗯，哎，这老师给他补考呢。对对对，要给他通常作弊就是零分，而且他留老师要他留下来补考，老师嘛都在老师好好呢。对，我一直说，对我们老师来讲，最简单的处理方法就是这就是零分，这个考科零分，不管是小考大考零分，然后记大过结束。对，所以这个老师不但没有用这种方式去处置，他还把他女儿留下来补考，然后像郑大哥讲，他还陪他女儿，所以可以想见这个老师根本不是尽责，很尽责的。结果就是因为尽责啊，这个。妈妈就冲过来这样子骂他，而且重点是妈妈为什么会这个问题，就是说为什么这件事情会引发大家都知道，是因为妈妈自己开直播嘛？这就表示妈妈你根本不觉得你自己有错啊。对，他还想公，你想要社会舆论公审这个老师，所以你知道是整个价值。所以我说这个学校，这个学校这个老师哈，今天我相信不止这个老师，其他科的老师，只要是这个妈妈，不可能只对这个老师这种态度。我以前哦，那作弊哦，我讲起来邓宇龙唔敢讲，那讲哦一定用叠加。找不到，我感觉我爸妈对我的爱好像有一点问题，对不对？哇，这个妈妈用这样的方式来表达她的爱，哎，对小孩的爱，哎，请教一下邓医师，这妈妈做了什么示范？其实这个问题我们还蛮常看到的哈。他我想还是以我工作上的情况来解释了哈。这里面其实有蛮多背景的细节，例如说。我们第一个会去关心说，这个女孩子跟妈妈讲的时候，她触动妈妈的什么情绪？因为小孩子很可能，我在猜啦，小孩子很可能跟妈妈讲的时候，就说我今天不能准时下课回家，因为我要补考。那这个一定有，我觉得一定有，我的经验上一定有，就是牵动了家庭的什么动态，例如说他本来下课应该要干嘛啦，或者也补习啦，啊，譬如说道别彩冲上，类似这样，前后的音呐，进干母哈，就是他可能会就是有牵动这个事情，然后，啊，或者是他要再接着下一段的补习或才艺，补习才艺啊，或者说其实接了他之后，妈妈可能要做什么啦，或者怎么样，所以他一定通常这一类的孩子在讲这个事情的时候，他作弊受了委屈嘛，作弊觉得受了委屈。可是他一定会怕，我做错事情之后怎么办？所以他会有些小孩子，其实你从小教养他的方式，如果没有注意到这个问题，小孩子就很会知道我去踩大人的哪一个按钮，就可以跳出我要的结果。这就是小孩子，其实国三已经不小了，现在孩子国三已经很就是心思很细腻，就他们很知道怎么样转移焦点。他搞不好扭曲了对妈妈讲的实话，不是这样。对，那我想他可能不是那么故意或者怎么样，可是他一定有一个直觉跟妈妈的习惯，他知道说把妈妈的情绪带到对老师，那我就可以闪。所以我们第一个要去注意这个孩子在表达的时候，他心里面在害怕什么。好，那如果他让妈妈觉得说是他的错，妈妈会怎么对待他？这是一个习惯问题。像郑大哥说，你若是作弊给找人讲，去用讲嘛。对啊。那他小时候如果做了错的事情，会怎么？怎么样？所以这个就不回去不敢讲。对，所以这个我以前其实，在节目里面有讲过说，如果我们老师让小孩觉得说你做了错的事情，后果会非常惨。那小孩有两种结果，一种是变得很乖，都不敢犯错。另外一种就是他犯了错，死也不承认，而且他会发展出100种方法把错推到别人的身上。因为他不能够。没有人告诉他承担过错是可以的事情。对，对，那再来妈妈这个事情，一般比较少人注意到。我觉得妈妈会想要开直播，我们会关心她的支持系统。因为如果你今天小孩跟学校有这样的事情，你自己支持系统很好，例如说老公，长辈，家里面的人，你自己支持系统很好的人，你会先去动用。你心里面感觉比较近的支持系统，你不会去动用陌生人。但是直播常常会发生在说，他的社会真实支持系统其实不立即，或他平时并不觉得很温暖哈。那如果是双亲家庭这种情况下，妈妈如果觉得不对，第一个应该是call老公嘛。好，那或者说有的如果跟阿嬷一起带小孩都call阿嬷，好，然后来想怎么跟老师沟通。可是他马上冲去就要直播，我们真的会很关心他，他需要去诉诸大众。好，那是什么样的家庭关系？这个武器现在就恐怖，大家都炸掉掉。真的，真的呢，这个很可怕，这个随时可以录音的。你看那个
那个什么张天钦事件，不就是因为有人录音吗？所以你私底下在讲话，搞不好都有人在录音、嗯、而且现在我跟老师马上跟你直播，你给我看，你也在跟他呛牙了呀，真的。其实现在是直播嘛，以前我们在看那个儿童心智科门诊的时候，我想陈医师搞不好也有这种经验、嗯，他们就是如果要来跟你就是。呛什么事情的时候，就是说我要录音啊，就是要录。其实我多年前有一个经验、嗯，也有一点点类似，就是有一个女生也是差不多这种年纪，然后她就是她妈妈其实有一点点精神上面的人格上面的一些困难，所以她妈妈会到处在社区里面跟人家发生纠纷、嗯，所以这个女儿就叫妈妈说：“你不要再在社区里面或是在我的学校跟人家有互动，因为这小孩问题很多，妈妈就会去骂人。例如小孩跟同学吵架纠纷，妈妈就去呛虾，然后要给人家泼漆啊，干什么就要去踹人家的门。所以妈妈在邻里之间就是恶名昭彰。那女儿就会劝妈妈。”不要再做这些事。结果学校老师同时也把女儿送来我们这边看医生辅导。那么我们的辅导方式，那时候我们都比较就是会劝小孩子。我们那时候十几年前，我们也想法都很单纯，就是说你要认真求学啊，然后一定要把学校的事情安顿好，不然你连个求学的地方都没有。那妈妈的情绪如果不稳定，你可能要先把自己稳住，好，不要每天人家如果欺负他妈妈，他控制不了他妈妈，他妈妈要他去替他出头，所以女儿要去帮妈妈呛虾。那时候没有直播，但是女儿就是要去跟同学说，你为什么要跟你妈妈讲？我们的事情我们自己解决就好了，为什么要拖累到妈妈们？那女儿就很有正义感，就我们就也是跟她讲一句话说，你要把自己学校这个东西稳固好，你不要跟每个同学都讲妈妈的事情，妈妈有大人的处理方法。就女儿可能回去就把这个事跟妈妈讲，妈妈就绕人来，然后他们是有宗教团体的，就绕一整个宗教团体的人进来，就是敲来门诊就是敲门，然后进来就是说要我解释，我说我要解释什么，因为我不太清楚我有做什么事情。结果他们就说，你怎么可以叫一个女儿不要管妈妈、你是一个医生、你怎么可以叫女儿不要管妈妈？是你原意不是这样、我说我没有叫女儿不要管，我说我怎么可能叫女儿不要管妈妈，我也不敢不管我妈。所以后来他们就进来，然后我就听了这个事情，我就说事情并不是这样子、然后他们就说他们全部的人都要进来，而且要录音。哇，那我们当然会觉得说你这样子的沟通很难进行，所以社工也来，什么又来，就因为就是因为讲了这个一句话，然后你看妈妈跟女儿之间的矛盾，她就会拿老师啦、拿医生啦、拿小儿科医师啊什么话会去搬弄。你看妈妈在社区里面不可以不分青红皂白，妈妈在社区里面有支持，她就去绕她的那个宗教团体嘛，就跟现在人绕直播是一样意思。是好，来我们先休息一下，接广告来。咱实在是爱替现在的老师讲讲话哈、这老师我觉得因为我太太以前也是老师、现在这样的民意高涨的时代，其实学生也不好教，第一个学生不好教，第二个是家长不好惹，咱讲实在话哈，后边会记的，那无车维好停，开双 V 的，双 V 在对，而且好好的餐厅不加小，这个义中说啊。你们作为老师最怕开学的时候加家长的 LINE， 对，加群组，对，为什么？现在因为我们强调亲师沟通，所以每一个不管是国小、国中、高中啊，只要一开学的时候，我们都会办所谓的家长日，邀请学生的所有的爸爸妈妈来跟老师座谈。那这个没有什么，就我觉得亲师沟通本来就应该的，所以每学期都会办一次。可是最怕的就是你当导师的第一次亲师座谈会的时候，因为这里面要选出两个家长委员，然后家长委员他们选出来由家长互选嘛、通常当家长委员都是比较热心，然后一般社会地位基本地位是比较高的、这不是重点。选完以后他们就会加群组，他们会先把全班的家长都加进群组，因为以后未来沟通方便嘛、还没完这就算了，最后他们就说那导师我们方便加你的 LINE 在里面嘛、你的戏的戏从此未来三年我跟你说没完没了 Ending time 我跟你说
重点是，如果是有事要，其实你的孩子有了什么事情，其实你就直接跟我讲，你打电话给我，直接跟我讲，就不需要那个赖病人不是一个因为我说真的，如果你的小孩有什么急事、什么重要事，你直接打给老师，电话我们都有，所以。但是那个LINE根本就不是这个用途，LINE变成是家长们互相在那边讨论事情、教育观念、教育方针，变成他们是指导单位，然后他们在讨论的时候，老师还要去上去呼应，就说、欸：“老师，你觉得我讲的对不对？”啊，对，当然对，你是家长，你讲的对。可是每个家长意见不一样，所以他们就变成每天在上面讨论各种议题。对，像前一阵子同婚、同性教育嘛，性平教育，有些家长就反对，有些家长支持，然后上面就可以在那边讨论。啊，我们就变成是。这个家长要这边，我们就往这边走；那个家长要这样，往这边走。然后 ，every day 每一天，那个一开起来可能几百则讯息、啊，你能把它关掉吗？你能不看吗？不行。所以就变成不看也不行啊。不看，他说老师这样的老师都没有在，就是都没有在回应啊。我们要你这样导师干什么？所以你必须还要适度。到时候也会被攻击哦。你看。学生的事务都连看都不看，然后一直上节目。我想他们什么都因为爸爸群、欸。等一下，那个赖群组会怎么讨论你现在的发言？没有没有，所以我没有当导师，我被拔掉。就是我就是因为不加入那个赖群组，所以被认定被那些家长认为说这个导师不是这样。所以这现在这很可怕，你知道吗？我朋友的小孩念敦化。国中，算是名校了。他们就是这样赖赖讨论以后，决定要罢免那个老师。小学生有这个权利吗？中学生没有啊，反正我就是要罢免这个老师，因为他一直跟学校反映说这个老师不怎样，不怎样，不怎样，然后就决定学生发起罢免老师，由学生罢免老师。对，学生开始罢免老师，就是说要求你，如果我们怕，我们就请你离开啊，怎样？后来校方后来没有罢免，后来通过弹劾。对，我就啊，我说你们去罢免老师怎么办法？后来校方是出面解决了啦，就是顶多他们就是要求换一个老师啊。是，但是所以那个，但是问题是，一切的发动原因都是赖群组引起来的。而且我觉得那个赖群组哈，如果全部都是重要的事情就算了，你偏偏哈一百通里面有五十通长辈问候图。天冷了，加件衣服吧。然后还有说，哎，请问一下，有人看到我小孩的外套吗？对对对对对，就是这种这样子，全部都是这一类的。其实重要的事情反而都被埋没在里面了。所以刚刚讲的很好啊，有事情直接打个电话跟老师沟通啊。为什么在赖？而且我再打个岔，我们其实还有联络部系统。我跟你讲，一中，你今天有什么苦水要赶快吐。我们还有联络部系统，你知道，像小学学生不是都要家长要签联络部，所以家长你有任何的事情，其实每天那个联络部你也可以直接写在上面。老师都要改联络部，所以根本高中还有联络部啊。高中生都那么大还联络部，我说国中国小啊，到高中的话，如果你真的有什么事，直接打电话。我跟你讲，没事不要把老师加进去。如果各位家长你真的有点那个同理心的话，如果将心比心，如果今天你们公司有一百个同事，全部都加在群组里面，然后每天那一百个同事里面都在聊些狗屁事，重点是你还不能不回应的话，你是不是到下班半夜十二点那边烂，你会啼笑？是，所以我说真的将心比心，如果可以的话，你们可以家长自己加一个群组，讨论事情 OK， 但是不要把那个导师给他拉进来，因为那个导师绝对不会说不。可是未来那三年他就会变得很痛苦。家长绝对不会这样想，家长再怎么样要把老师拉进来。你有没有觉得？你有没有觉得？其实有些家长把老师当成在服务选民的公仆一样。对，重点是拍谁哦？立博户要行税啊！家长觉得说你的人民纳税的钱我有付你啊，可是他现在就把老师当作是他的员工，家长有点像是 CEO 的概念，那我们好像是他免费的员工，然后有点什么事要干嘛就干嘛。可是我觉得有时候就将心比心，因为你也不希望今天如果你是一个员工，你也不希望被莫名其妙的人去做叫你做东做西。可是这样讲，很多家长就会说，那你们这样，那你们当什么老师？你领那么多薪水，那会不会直接动不动就找校长？会啊，当然啊。他们会找校长，他们也会透过家长会长找校长。现在在学校里面的体系是什么？你知道，校长不是最大，家长会长才是最大。是哦，你们知道哟？家长会长权力这么大，你们知道哟？因为家长会长代表家长的名义啊。对。那校长只不过就是个公务员啊。像我们学校长还要遴选，你知道？校长在遴选的时候要问什么？要问家长的意见啊。觉得家长们如果觉得家长们就是家长会觉得校长做得不错，这个校长才有机会连任啊。那我们就请家长吃饭了。没有，所以很多人为什么？校长，你知道我想家长会长现在是最大的，为什么有些人喜欢当家长会长？就是这个理由啊。哎呦，只是说大家校长不敢讲而已啦。校长总不能说我都听家长会长不平住。对对。可是私底下我们是很怕的。最高权力机关家长会长。对。哎呦呦呦，拍水洪伟刚刚要补充。其实我刚刚要强调一点，就是说像
一般来讲，青春期的这个少年，然后再加上现在的那种直播，然后讯息传递太快，对，所以你把你自己的人生跟生活跟工作很容易搞混在一起，造成你自己生活跟工作完全分不开。像我自己是群组的发起人的时候，我只会针对事情去提问，而且是在上班的时候我在提问，私下的时候我认为说千万不要去打扰任何人的私生活。你的群组最多人是多少？20-30个，20-30个哦，对。我曾经看过那个公务员群组是739人，你每天你光要看那些讯息哦，你就看不完，而且哪些是重要的，哪些不重要。譬如说今天丢了一个重要讯息，但是里面其他有99%都是不重要的讯息的时候，你会怕你漏看，所以你每天就呈现在那种很紧绷的一些状态。我觉得这个妈妈有没有想更多一点？他这样子的话，他公审这个老师，难道他没有想到说，那全世界的人都知道了他女儿在作弊吗？这个是肉收很容易啊。其实妈妈一开始的那个情绪哈，就很容易把它做出一件事情，她没有想到后果了。其实真的现在大家看到这个新闻，然后从一些这个网络的搜寻，其实还真的知道哪个学校哪个老师，其实要找到女儿，这真的是那如果是你的小孩是这个国三的女生，那这样跟你说，你会怎样？其实我会自己先去问清楚我女儿到底做了什么事，我会跟我自己的女儿先好好的沟通一下，搞清楚说你到学校里面到底为什么作弊，或者说有没有老师有没有误会你，就算是老师误会也是跟老师好好沟通，也不会开直播。其实连我们自己在开诊所也有人边看病边录影边直播的。要看看你有没有医疗疏失吗？我的小孩发烧到39.5度，那这个医生号称是全国小儿科好医师，对，他说我不能优先看诊，好，我抬头就跟他说，爸爸，外面也有很多在发烧的呢，你要照顺序来，不能插队啦。我没有要插队，我只是要优先看诊。就这关老杯哦，对话就是这样子啊。那你为什么不弄一个手机？大家评评理，此人说要优先看诊，这样到底可不可以？然后看那个流量嘛。郑大哥很清楚，医生现在比较不会被同情啊，医生、老师现在都比较不会被同情。为什么？所以两边同时直播的话，对不起，你比较这个。可是大家是站在这个老师旁，这个老师那边。那事情有的时候站在医生的立场上大部分人家都会觉得这个孩子就是生病了嘛，那你让他先看一下会怎样？可是站在他们的立场说，直播就是这个人就是事主，他们会有很多人教你医院管理，你为什么管理的流程不能更好呢？很多人教你医院管理，那实际上我们外面还有一长串发烧的在那里等，但是问题是他们就只看到这个人，而且在医生立场上稍微吃亏一点的话，大家还是对病人会有一点点的同理心，然后他就会骂你说想要敛财，为什么不多请一个医生专门看发烧诊呢？就是现在风向，大家评评理。其实我这边是医学院，这也是医学院，那是因为他们老师真的教得好，有护理责任。像我没有，是因为老师教不好，都是别人的错，都是别人的错。好，来，我们先休息，进广告。优先看以后，其他家长也会直播啊。这位妈妈她想要利用网络上公审这个老师，不过适得其反啊。那么网友认为你实在是太夸张了，所以呢，这个妈妈后来啊，这个有了贴文啊，她道歉，她说我经过一夜的痛定思痛，我知道我教育小孩的方式错了，我自认为对孩子好的却害到孩子跟我一起受苦，甚至波及身边周遭，请大家想攻击的话针对我就好，不要攻击我女儿。这是这个妈妈好。所以他真心道歉哦，可是他跟一群同温层的好友不是有那个吗？群组吗？有 Line 吗？然后这个他就人有了，有朋友就跟他说：“你为什么要道歉？老师也有骂你耶。”很多人在抖六人文社团截图留言向我人身攻击，他像写错了哈，向我人身攻击，意思是什么？意思是。
我之所以道歉是我因为太多人攻击耶、啊、所以他是真心道歉吗？所以就是很嗯这种我通常绝对不会是真心道歉，他不可能说经过一天的这种然后就突然就莫名其妙道出一篇了、啊、对，所以然后你看到下面的留言，然后还有什么、欸、某某师娘说你好棒哦，就讨拍啊，就是要讨拍啊，就讨拍啊，就是我明明做错，但是我希望得到一些慰藉。嗯，好，因为同温层嘛，就大家彼此互相取暖。对，他就会找他的立基点。哎，我还是对的，我安慰我自己。是是是是是是。而且重点是他们还强调说，老师也有骂你啊，就是说这件事情也不是完全是你的错啊，好像，所以这种东西，你说台湾现在很流行这种同温层讨拍取暖，特别是因为 Facebook 或是群组的这种，所以其实你老实讲，这个当事人他到现在也不觉得自己有错，他只是说迫于一个无奈，因为就是网络已经这样子了，所以他至少丢一个声明文出来。可是内心中你说真的啊，我觉得重点不是道不道歉的问题，重点是你怎么会自始至终都还是觉得会用这种方式去？所以我说这个妈妈这几年来她怎么样看待老师？我们看到她就是。看到一个这样子，就看到想起过去很多对待我们的家长。我倒想请教邓医师，就是那这个对这个国三的小孩这个影响是什么？妈妈这样作为啊，影响当然是很不好啊，好不好？就是不过我还是想说，其实我刚刚在听的时候哈、我还是很深的一个感觉，就是可能这样讲一定会被人家就说，可是我还蛮能同理这个妈妈、然后。你想想他受的那个痛苦，因为我在经验上，我还是觉得他一开始第一时间会这样反应。这个妈妈平常在家里面在教养这个小孩，好，还有他的家庭位置，好，他自己的生活的位置，他一定压力非常非常大。因为从事后他也知道说这样的东西他需要道歉或什么。我觉得他并不是一个理性功能很不好的人。好，那可是当妈妈常常会有那种。断线的时刻，因为压力真的非常大，压力真的非常大。那我没有勇气自白说，曾经因为当妈妈，我怎么这样在路上跟人家起纠纷，然后对方说要直播，我说我就说好啊，要直播就来。我没有勇气去讲那个，但是我说也有这样的经验，就是我很能了解为什么会。断线，所以我也觉得想要呼吁一下大家说，每次看到这个事情的时候，我们能不能回头想到背景上的很多事情？那针对妈妈攻击，或者说以一种正义使者的身份说你不会教小孩，所以你的小孩会受到很大的伤害。有些网友认为说，我把你的小孩肉收出来，我们要帮助他，因为他居然笼罩在这种妈妈的教育上。我觉得有时候对，还是要还原到说能不能够大家可以想象教养小孩是整体社会，我们都希望每个爸妈都把小孩教养好，不要变成社会的问题。所以大家要如何形成一个敏锐的支持系统？例如说，我们要杜绝儿童的虐待或不当的这种人格养成。可是如果能更敏感知道说这些妈妈会做这样的事有她的原因，然后我们才能够把舆论带到一个比较有效的方向。因为你把一个妈妈弄垮了，这小孩就是更完蛋而已啊。好，这个陈医师啊说他在这个诊疗的过程里面曾经有家长带孩子来这个诊所换药要求开诊断证明书结果一起被创伤。对，我们所谓的换药哈，它是脚上的伤口啦，有一些是擦伤，然后有一些是小小的玻璃碎片在里面，所以他是来挂号，然后擦药，然后给他一点药物效果，但是妈妈特别说就是要诊断证书。对我们医生来讲，开诊断证书，尤其是学生来讲，最常见的就是请假。没请假，要有个证明。对，我就说，妈妈，那请假你需要我写吗？因为有些人会特别说我要写宜休养几天之类的。结果妈妈现在应该都不能这样写吧？现在不能，但是问题是，基本有些如果说时间，例如说一天两天，我们还是可以的。你不要跟我说宜休养一个月，那时间就太夸张了。结果那妈妈说，那陈医师，如果我是要跟去学校。我要去上法庭的话，要开哪一种诊断书？其实诊所几乎没有诉讼用的诊断书啦。但是我听到妈妈，我就说：“妈妈，这个是发生了什么事？为什么你要去？”伊被讲够对方啊！对他，你为什么要去告？到底是发生什么事情？跟他说。这孩子啊，这个是在学校受伤的啊，那应该学校要出来处理才对。听起来也算合理啦，或许你哪个地方学校安全设施没有做好。后来其实那个小孩子第二天回来又在换药擦药的时候，我就问他说：“你是发生什么事情？”他说。他就看这一堂课大家是体育课嘛，然后他就越过那个操场到围墙，他说他要爬墙出去便利商店吹冷气。
啊，但是墙上面有五一块那个一块玻璃，墙上面那个玻璃那个玻璃瓶那种 小玻璃一片一片那个哈，他爬过去的时候擦伤割伤，啊妈妈就说这个应是算危险设施，对，这个会让他孩子受伤，不应该出现在学校里面。嗯哼。那我当时就跟着这，因为只有小孩啦，妈妈我倒是没有当面问，而且妈妈也没有照实跟我讲啊。但是问题是这个小孩子这样子讲，听起来就不大对啊！你真的爬围墙翘课到外面去，结果你受伤了。这个你说小偷爬进来受伤了，还可以跟这学校要钱，这也很奇怪。这个哈，其实是同样一种道理，就有些小孩子哦。跌倒了哦，他会一直骂那个地上哦，对，骂地板，都是这个地不对，这地不对，好，他不乖，对不对？对，是不是？他在妈妈这个妈妈在骂那个玻璃跟墙嘛？对，没错，骂射这个的人。可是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例子哎。对，我们今天换一个角度来想好了，如果学校围墙为了不让学生翻墙出去，不让外面进，他如果设电网呢？你觉得适当吗？各位家长，你们觉得适当吗？嗯，就是说，我们需不需要考虑到说，我不知道这是多要弄玻璃，这是多大的孩子？国中一年级哦，国中，我们需不需要考虑到说，国中的孩子他可能在人性可理解的范围内，有时候会想爬墙。各位在座的。都没有爬过墙，跑出校园过吗？爬墙应该是你生存。我有外面防止外面人爬进来，还是里面人爬出去啊？对，所以我觉得在现代这么科技文明的时代，我们有没有更好的方法？而是不是要在有小孩，而且小孩可能会，我不是说支持这个小孩去爬墙，而是说这个你可以想象现在的社会会有很多，这跟以前不一样。我们小时候是不可能有这种事，小时候你爬墙怎样，就算是尖刀堵在脸巴豆，回家家长也是。自己自认倒霉嘛，没错。可是现在大家就会要来想说，因为有没有更好的方式？现在儿童福利是比较受重视，我们比较会去思考说，在儿童的发展年龄阶段，他有没有可能会在你预想之外的做一些意外的事情？那你能不能尽量保护他，不要受到？就是讲玻璃，大家比较没有感觉。我如果说通电，一个国中他设电网，你们大家就会有意见了吧？通电就没人敢爬了。我打个岔，现在的学校校园其实已经解严了，就是说空间解严。玻璃了，我已经把龙博。现在所有的学校啊，他们现在已经趋势，每个学校都在改建。以前过去我们的围墙是，对，过去我们的围墙都是墙壁都是看不到里面的，它是高高的那种跨围而来，对，然后上面就是刚刚医师讲的放一些玻璃。现在没有，现在新的校园正在做的全部都是透明的，它都是用铁栏杆，就是你可以外面可以看到里面，因为他们说校园要穿透性，而且这样比较安全，不要说好像校园隔开来，大家不晓得里面在发生什么事，因为以前怕有些坏人躲在那个角落。所以现在的校园围墙其实都是铁栏杆一根，然后都已经降低高度了。所以因为我有听过一个家长带小孩去学校之后，发现学校是这样，他说万一有疯狂扫射怎么办？那个围墙都没有。又在美国，但我们的趋势是已经降低。所以我以前如果他这样担忧的话，其实我们应该派军队驻守。我刚刚医生问我说，小时候我们爬过墙？有，我们小时候爬的墙是很高的，真的好高，所以很危险。但是你要付出代价。所以以前的围墙还有。那个铁丝网，你也记得吗？尖尖的啊，各位那个铁丝网，它会刺伤人的。真的是冒着性命危险在爬。现在的围墙其实不高了，大概就是比人的头，比我们成人的头大概高一些些。所以小朋友如果真的要爬，其实是很容易爬出去啊，也不太会受伤了。是是是，好，来，我们先休息一会儿。我们鼓励学生爬墙。那是不是爬的也没什么了不起？爬出去就出去啊。好，来，这个啊，陈医师啊，曾经还遇过类似的案例，是有个病患到诊所看诊之后，发生一些让他不满意的状况，所以跟投诉。这个之前曾经有过一个妈妈哈，她把那个孩子的药跟药单一起拿回来诊所了，然后我们看上次看病的时间点是两个星期以前了，然后她在柜台就说我要换药。我要直接把这个药物换掉啊！里面药物已经吃掉三包了，我们当然就说：哎，你吃的时候是会过敏吗？还是说吃了之后会哪里不舒服？我说是不会啊，可是我们吃了三包之后就觉得没什么效果，就没有继续把它吃完。对，可是问题是它这个是两个星期前的药，对，
然后吃了三包觉得没有效果，他没有完全吃完，然后呢他隔了两个星期之后说我要换药，柜台照这种规矩来讲，就是说还是说你先挂号进去给医生看，医生重新帮你调整药物给你，他说这个为什么要挂号换药，我们家里附近的诊所或是哪些医院好像换药都不用挂号也不用重新再付钱，那其实这件事情没有到我身上来，因为他没有进来里面，柜台就挡住了，因为柜台实在是觉得说你如果说是昨天来看病吃了三包药全身出疹子，好像让你进去给医生重新调整药物这个还合理，但是你已经是两个星期前的事，他妈妈说他吃了三包药之所以隔了两个星期才换，因为他出国了十天，所以后来回去之后呢，他就在一个那个公审的网站上，他在一个网站上写了这件事情，然后写了之后，而且他其实在写这件，把诊所的名称、医师名称写出来，都有写出来。但他在写这件事情之前，他有用私讯跟我，我就把状况跟他讲说，就说我说妈妈，你时间实在太久了啦，那你吃的又不是身体不舒服，那其实你认真把药吃完，你的状况也会改善嘛。那妈妈就说，我觉得你解释这么多，都只是在狡辩。好，你就是希望我多花钱，你就是死爱钱，所以他就不肯重新看诊，再开立新的药，重新开钱，重新。然后他最后面写一句话说：“我会把这件事情放在网络上。”威胁了。你到时候不要怪人家我在网络霸凌你。他就这样写。然后我后来真的就是人家通知我说，你的诊所出名哦，你的诊所被写在这上面哦。其实下面当然有他的同温层帮他回了一些回，我也上去回，我就说现场的状况、现实的状况是怎么样。那当然后面支持我的人比较多了。你要交我们这种朋友，我们会当你同温层。谢谢。后来呢，大概隔了三四天，他自己把文章删掉。然后呢，他又写了一封信说，为什么你在找人家在网络上霸凌我？那这一开始他真的说你不要怪我在网络上找人霸凌你，可是他后来就传私讯给我说我删掉了啦，好啦，没有问题啦，以后我不会去你那里了啦，你不应该在网络上找人霸凌我，就变成他的那个标准对我来说好像一开始跟后来的标准不大一样。那你让他换药都开健素堂不行吗？有些心病还是真的要需要心药医啦，不过刚刚我们讲我这几年在医疗院所感觉到，如果人家因为网络压力道歉，我说真的，我感觉不到他是真的真心道歉，还是受限于网络的压力。网络压力很大，因为我曾经也遇过，网络上写了一篇文情并茂的道歉函，说要跟我道歉。对，结果隔了两三个礼拜，他的邻居过来跟我说，王爷的邻居说大家小度会到了。哎呦，哇！网络上公开的道歉是这样，可是私底下他是这样，还是怀恨在心。对哦，有啊，这私底下你又把这句话说大概写度也都又写出去，人家也觉得你就是没事在后面又找事做，所以我也没有再把这件事情告诉大家。可是我就觉得说，你在网络上写了一篇文情并茂的道歉信，说我真的深自悔过，我真的觉得医疗业不是服务业，他就写这些。其实我跟你讲，网际网络这个事情，爆料网站这个事情它兼具了法庭的作用。它兼具了媒体的作用，你们家又是这个有记者，你们家又是法官，然后它就是要形成公审，那公审的压力很大，等于是，其实公审这件事情在古代就有很实心嘛，什么事情就是到村里中间大家出来评理，里民活动中心扶老西幼大家都会去评理嘛，然后决定谁应该被石头丢啊，谁应该去拱啊，谁应该要怎么样。可是因为距离李明不能来那么踊跃啊，现在是全世界的啊，不止全台湾，其实超过了这样子的范围，而且大家根本就不明所以。好，那这个还有遇到新手妈妈不过这个接下来要讲的这个就是有趣的啦，我们也不会怪他，但是就是真的是比较紧张一点点的。这个因为我们在私讯常常会收到一些讯息嘛，这个妈妈就传了一个讯息给我说，陈医师，那个我仔细趁着这个小孩子在睡觉的时候，我用放大镜来看，用放大镜，
我上次他说他孩子在腋下有看到一根小小金色的毛，那问我说这个有没有什么关系啊？有啊，因为这个他是他跟别人生的，是老外。那其实我们当医生哈，任何疾病都会盘算几率啊，他这个99.99%没事嘛，腋下一根小小金色的毛，照道理只要他是担心什么？他能担心什么？他没有讲他能担心什么，但是我也知道这个病人，因为我基本上把这些事情后来写出来之后，我都会先问他说，哎，你当时因为他过了半年，说你当时发生的事情很有趣，你可以让我放上去吗？他也同意。然后呢，他这样子写了之后，过一阵子他又回写了一句话说，哎，我用那个放大镜看到他的那个脚底有一颗小小的黑痣。嗯，要放大镜才看得到、哦、要放大镜才看到，平常是看不到的、哦、我也安慰他说没什么关系，但是我真的觉得他是太紧张，他也自己回答说，哎、欸，新手爸爸妈妈真的是比较紧张、啊、不过他这是有写出他的担心，他说小孩子那个用放大镜看到的黑痣会不会有恶性化的可能，对，所以其实他是有逻辑有理论的，但是他第三个他又说他发现他把眼睑翻开用放大镜看有一个小红点，嗯，好，那眼睑翻开，当时我一边在回的时候，因为这等于是有一点对话的性质，我心里就想说，啊，你是品管哟，你以前是伫迄个 IC 板厂商当品管吗？我唯一只能建议的就是把他的放大镜丢掉，嗯，因为真的有些东西你真的小孩子小地方小细节没看到就算了，不过新手妈妈有时候很难怪他啦，因为他会觉得说假定真出什么意外他承担不起那种内疚，对、哦、而且这个妈妈还蛮有趣的、哦嗯、那个我真的叫他把放大镜丢掉，他一个礼拜之后回来他说哎，陈医师我真的放大镜丢掉了，嗯，那我当然很高兴啊，然后他就去买了显微镜，我也在想显微镜厉害，他拿手机、哦、说陈医师我就放大镜丢掉了，我照了相哈，来你帮我看一下呢，又放大有没有？更倍数更大，那個、照相是可以放大的，来放大放大放大，哎，来这里有没有什么问题？所以那个妈妈是蛮有趣的，但是我通常都把这篇文章放在网络上，就跟大家讲说小朋友小细节小地方有问题啊，算了，就不要管他。不是，这是新手妈妈这个事情，我们都会做很多。你也会吗？你是医生，不会吧？我会常常烦我的小儿科同学这样，所以就是现在都有一点狼来了，我只要发赖过去，人家就先想说没事，都会啊，什么。头发多啦，头发少啦，为什么它会一直掉发？然后皮肤上为什么会有一两颗红红的啊？然后只要看到任何一个地方起一颗红红，你就会全身一直翻找，怕会不会是全身性的要起什么症？其实还有、哦、口水一直流也有。对儿子看得这么仔细，你对老公会不会看那么仔细？当然不会啊。就像小孩，老公你是你的伴侣耶，一辈子呢。算了，他也没有这样想。那个像昨天我又被我老公骂，就是。小孩子其实已经不是小 baby 了，可是我还是就是会很担心一些细节，而且你知道医生幻想很多，因为我们都会想说这个病如果是严，这个症状如果严重的话会联想到什么嘛，就会想什么，刚一直在想金色的毛可能是什么啊，这样我就帮他洗澡，那洗澡的时候不是就会洗啊，比方屁股也会洗嘛，然后我就洗的时候，可能我手指头比较敏感，我就觉得他屁股有一条好像细细的丝这样、嗯、那我就不敢把它戳掉，我怕会不会是说那个肛门周围的那个皮有时候有一点皱皱的或者怎样有溜破了还是怎样、嗯、还是会不会撕掉会变一个伤口会流血，然后我就跟小孩讲说你肛门这边有一个什么东西等一下洗好妈妈要帮你看，然后小孩就很紧张，然后他就会害怕以为他有什么，我说不是什么问题，我只要确定我可不可以把它拉掉，然后后来呢小孩就很紧张，我就跟他说你不要紧张你躺好然后怎样怎样，然后我就像小时候换尿布一样，然后很认真，因为他就生气把屁股夹得很紧，因为你要我就把屁股搬开，然后搬开之后我就又看不到，然后他又一直动来弄去，我就拿手机的那个灯去照，然后看两条丝，我就一直需要确定他到底是不是肛门周围的皮，我到底可不可以拉掉，后来我觉得说哎、欸，这可能像是前天吃的凤梨干、oh. 然后我就要试着拉他，可是其实他一半在里面一半在还是有点困难，然后女儿就一直叫，我老公就说你鞋不傻，他说他肛门有两条丝，我要确定可不可以拉掉，我老公把我骂臭头，他说你怎么会帮人家洗澡去管人家肛门有两条丝，可是没办法妈妈就是这样子，那后来就是凤梨丝是不是
我还只敢拉了一条，然后我女儿就不给我拉另外一条，所以后来就等她第二天上大号，然后当然她妈妈又再去看，确定没有，她果然就不，对对对，因为她之前有时候有点，她有点便秘，有小痔疮，所以妈妈就会想很多，然后就反正就是这样莫名其妙的事情，什么蠢事我们都做过啦。OK， 那我们先郑大哥，你这个阿公表示哦，你接下来有的看。哎，我们小时候哪有这样养啊？管那么多，对不对哈？就是为什么？哇，宏伟兄，你也会作弊啊？对，因为我刚刚听到我们刚刚前面的故事啊，讲作弊好像不怕人家知道。嗯，像我们以前在读书的时候，我们很怕作弊被大家发现。嗯哼，所以呢，那时候我记得是我读国中的时候，刚好那个我们那时候升学的学校，那刚好我们那一届是有两个班级是非常的竞争。嗯，就是那种升学率非常高的班级，那我们都通称它叫子弟班。嗯哼，那这子弟班呢？子弟班，子弟班，对。那因为那时候我们就是依照能力分班，不像现在大家都是平权嘛，都是就是乱随机分班。那子弟班里面的成员大部分都是学校家长的老师的子弟，子弟，然后还有医生的小孩，对，还有那个地方士绅的子弟。哦，那我会进去呢，是因为我们家有个亲戚刚好就是家长会长，对，然后刚好那个家长会长他的儿子是我前三届的大我三届的表哥，那他那一届就是全花莲的榜首，然后我会弄进去，他觉得说榜首的表弟应该也是优秀的，所以我就是因为这样子的裙带关系，我也加入了那个子弟。那你知道子弟班的那个升学压力非常的大，尤其像我们国三的时候啊，我们一个暑假我们一天要考八科，每天这样子考八科吗？暑假、哦，暑假一天考八科，考八科，而且是暑假、哦。对，然后老师又很聪明哦，老师因为他不可能每天去出那个考卷，他就会买一些市面上可能已经绝版的那种练习题。因为你可能就是说，你知道，哎，老师要买哪一个，譬如南一啊，或者某某出版社，我们就会去找。但是老师都是专门找那种绝版的。嗯，那你怎么可能一天你要考八科可以应付得来？嗯，而且那时候我们班上的话，老师会依照你的能力，譬如说，哎，你是好学生，你这一科呢，你90分，少一分打一下。嗯，那我呢是属于那种比较后段的，我可能就是80分打一下。嗯，那时候为了要应付这么多的繁忙的课业，所以我就约了两三个好朋友同学。晚上呢，我们就偷偷骑着家里的摩托车到学校呢，我们就爬气窗，去偷考卷。嗯，偷完考卷之后呢，因为你知道放在教务处，就放在那个导师室，导师室的抽屉，因为导师在自己的那个抽屉不会去上锁嘛。嗯，我们拿完考卷的时候呢，而且还发现一个很好笑的差距，要解决问题要从根源开始。对，然后呢，我们那时候去偷考卷的过程当中还行侠仗义，怎么行侠仗义？因为我们那时候在偷考卷的过程，放对面的那个女生层的那一栋大楼有一个不规则的灯光在那晃啊晃的。我们想说，不像一般的工友，因为工友一般巡视学校教室，一般都是很正常规律的这边巡守。对。结果呢，我就跟我们另外两个同学，我们就去前后包夹，去抓这个小偷。我们一进去的时候，我们把那个桌椅踢开、推开的时候，结果那个就看到一个学弟趴在地上，就转头看我们说：“哎，学长，你们也来偷东西呀？”我就说：“什么偷东西？我又不是鸡鸣狗盗之徒，我们是来维护学校的。”夜间和平与正义，说学弟以后不要再来偷东西了，因为他偷的都是一些立可白啦，然后偷一些原子笔、哦。他不是要偷考卷，他不是偷考卷，偷考卷只有我们这种比较高道德标准的人才会做。所以呢，我们偷完考卷的时候呢，我们就会把这个考卷拿到好学生家里面，请他赶快把这个答案统统写出来。写完之后呢，我们就开始要考试的时候，我们就开始发答案。然后因为我们又怕老师会起，因为全班怎么每一个都得到他的那个标准？对。然后我们就会指定说，哎，你是80分标准的，那你今天你要被打三下。嗯，好，那你是90分为标准，那你今天就打一下，就让老师觉得好像是大家是正常考试出来的。我们都还硬要分配，不要让是起疑心。就后来有一天晚上呢，突然老师打电话到家里面，然后就叫我听，他说啊，那个李宏伟，那个班上的一个高同学说你跟他作弊。我想说，哎，他是全班第一名，怎么会跟我作弊呢？嗯哼，结果后来老师是用反间计。他是用反间计，所谓反间计就是说，因为像我们有时候那个讲台的第一圈，像我都是永远做那个工妈围，因为就是你那个学生你的功课不好，老师可以随时盯在你旁边，就是第一圈。然后第二圈就是好学生，因为他距离教室的黑板近，然后刚好我的好那个第一名的那个
第一名同学就坐我后面，然后他就用这个地缘的关系，就说哦，那个第一名的时候跟你作弊，那你要不要跟谁作弊？我们就从此招，我们就吓到了，就招招招招。就后来我们发现说，原来老师呢为什么会发现我们集体作弊，是因为暑假他不可能每天都盯在那边，都是一定班长去盯考试发考卷什么的。就老师就在对面的那个教室的二三楼，就远远这边看，喂，奇怪，为什么每一个人五分钟就交卷？哦。你不肯嘛？对，老师有在看，他就觉得很奇怪，怎么他偶尔会去盯一下，就他发现说，哦，原来我们是集体作弊，嗯哼，就我们就是这样子被曝光了。哦，啊，你们是从教室的气窗进去？后来呢，因为气窗实在太危险，因为我记得那气窗很小，很小，非常小，因为我个小小的，因为所以我一定要带两个比较高大的同学拉我进去。就后来我们就不爬气窗，为什么呢？因为我们老师以前自己在家里面，他会做一个家庭的补习班。然后他就会把几个那个比较顽劣的小朋友，把他拉到他们家的厨房，就订功课。他可能在前面教家教的时候了，教完之后在后面订你的功课。然后我就突然有一天就发现餐桌上面有老师的钥匙，那导师室的钥匙呢，又长得比较跟我们一般家里不一样，就引诱犯罪就是。对，然后我就偷偷的跑去打钥匙。可是你要有个模子才有办法打钥匙，老师叫外面钥匙拿去那个钥匙行打钥匙而已。对，我就偷偷去打钥匙。中间老师都没发现，他没发现，因为他出去外面教已经就是三四十分钟。你应该学007啊，要有一个那个泥土啊，然后压上去啊，这边再压一次。我国中的时候真的为了解锁还花了很多功夫，像那种按那个密码的部分，因为你长按它会比较松动。所以你就是把那个前面那个扣环的部分，你这样戳戳戳戳，比较松动的部分它就会动，你就按下去，其实都可以解码。嗯，所以有时候小时候我觉得你会这一招哈，后来进金融业不容易。这样子处心积虑到底是比念书简单还是比念书困难？不是，因为你要知道一整天哈要考八科，你怎么可能会有那么多的时间？尤其那时候国中生青春期，你一定是爱玩的嘛。然后你又为了要应付学校的考试，又要应付什么东西，你只能出此下策。而且我是照顾班上的每一个人。哎，那你那一次去偷考卷，这样有几个人一起？几个人？就三个人。去三个人，因为有人要帮我扶上去。那三个人你私会给几个人？像我们就刚刚讲，就是说我们会把这些考卷分给几个好学生，完成答案之后，全班公布答案。啊，你们三个去冒险，然后给全班哦。对，哇，你这个是，我是义贼啊！你们后来被抓到之后，你们的处置是什么？对，其实像那时候呢，像我们家里都，我很怕家里知道这个事情，因为像我的家里教育是说会打骂，非常严格。但是我们会打骂。爸妈是在做什么的？我妈是家管，那我父亲是在台湾水泥。然后台泥花莲嘛，对，那又是比较淳朴的城市，所以以前教小孩都是一定要打骂的教育。对，那我们家的打骂教育都是针对态度跟道德，而不会因为你的课业，因为课业不好有可能你笨，有可能你是真的不喜欢读书。像我记得我那时候国中要上高中的时候，我爸就语重心长跟我讲，就是说你啊，你的样子也不像可以出来跟人家招挑在混的，好，那你就乖乖的读书，你又不是笨的小朋友，你就勉强读到大学，我就管你管到大学就好。你大学之后，我以后都不理你。管你管到大学。对，因为那时候我们就觉得，因为永远都在花莲，我们想说，哎，我一定要拼拼出去，人家在台北去读书，跑去读书，就脱离我爸的魔掌。嗯。结果我还记得有一次，第一次上大学要夜游的时候，打电话，我还很乖，又要爸，我待会要跟同学出去夜游，夜游还要报告，因为我们是很严格在被管教的。嗯。结果我爸就说，像几点你要什么夜游，我就呛我爸一句：“你不是说管我管到大学就不管我了吗？”我爸就把电话挂掉。嗯嗯嗯。所以我觉得这个东西是有好有坏了，就是但是以现在的跟现在对比现在的教育，我觉得适度的严格管教是有必要的。那一次偷考卷，后来呢？被处理？我回来被打要命啊，打得更惨。嗯嗯，打得更惨。爸爸是怎么打的？我们家我爸曾经有一次，平常都是拿了苍蝇拍的后面，不是拿前面扁扁，他是拿后面的那一个部分。饼啊，那个是饼啊，一个饼，对，打了之后还有一个弧形。对，然后有一次更深，他是拿木剑木剑。哦，对，因为我们家就很奇怪，都为什么会有木剑？可能去观光区啊，我爸就会买一些好玩的东西，要拿木剑来 K 我。好，好。所以小时候其实对于家长的威严，我们都会很会有一个惧怕。是 是，好，来，我们先休息一下。那全班没有记过，因为那是校内。
好，刚刚洪伟兄啊有说他是子弟班，好，以后啊义中也会有小孩，对，啊，打算要生嘛，哈，对对对，那你的小孩的教育方式跟太太有没有讨论？有啊，有讲过啊，文茂就是那种很照顾小孩的，就是从小就讲到他每天跟我说钱不够，钱不够，我说不会啊，我说我有在赚钱，你也在赚钱，我们双薪家庭，然后经济状况不错，你干嘛在担心？他就觉得钱赚不够，他说以后小孩子啊，他说只能生一个，我说哎、欸、生一个。我不在意生一个或生两个，他说只能生一个，我说为什么？他就说因为我们赚的钱只能供一个小孩长大。嗯，我说那我可怜，我们双薪家庭呢，不可能，怎么听都不。他就说小孩子的教养非常贵，然后就要送去私立的，从幼稚园开始就要送去私立的学校，然后私立的小学一路这样收下，他就顺便算学费，还有这样还要帮小孩留出国费。他都已经把小孩那个出国留学的钱都塞，他说可能要一两千万，所以他说我们要节省钱。哈佛要哦，对，我刚，所以我没有这个教养，我跟他讲过，我跟他说以后我就算我如果我们真的有小孩，我也不会来让他，第一个我不会让他念我的学校。嗯，为什么？你教的学校你不要让他，不会让他念，我不会让他来碰，就跟我保持距离，就是因为我不希望我的小孩从小就是养成一个坏习惯，就是觉得自己的。爸爸是老师或者什么，然后就享有某种程度的特权。即便小孩子没有这个想法，可是在这个环境底下，我不希望他是这样子。我总跟他讲，如果是女儿的话，国中我会破例让他念。我怕女儿国中会被我靠，小告一堆，去给他去抓，不然歪去。可是如果是儿子的话，我说绝对我不会让他碰这一个。然后第二个，我也不希望我的小孩子去念私立学校。为什么？因为我觉得。我看过跟我同差不多年纪的，但是他是从私立学校，然后一路家里这样扶持的、啊嗯，会有妈宝一样，我不太喜欢。不会吧？不是所有私立学校的学生都这样吗？没有，有一种是就是我只是觉得啦，反正我是就我的出生背景，我要讲我从小到大就是念一般的，我连子弟班都没念过，我还不知道什么叫子弟班，我是念国中的时候我才知道原来有东西叫子弟班。嗯，因为我们没有任何的班。你今天长见识了哈。对。看看这位子弟，因为我那时候国中全校二十几个班，一个年级二十几个班，我就不懂为什么有一个班叫资优班，那个是要考不算，可是为什么有三个班，为什么那三个班的成绩都特别好？你看那个全校排名的时候，为什么那三个班的学生都在前面？对，你不懂，那时候还不懂，后来。我到了大概国三，我才知道原来那个叫就像你刚才讲的子弟班，就是人家的小孩子后台都是不是学校的老师的孩子，就是什么委员的家长委员的孩子，或什么议员什么里长的，那个时候我才知道。可是没关系，反正我们就是这样子长大的。然后，所以我以前在国中其实有点痛苦，是不管怎么样考试都是第一名。真痛苦，因为那种不健康，不是，因为那一种都被拉去子弟班的，所以剩下的这种没有背景的里面，大家都是没有，所以你在因为会就是那种我刚刚讲有那种比较会小孩家里背景比较好，都拉去子弟班的，所以你剩下那些学生，你怎么考虑都是第一名。其实我觉得妈宝真的不止私立学校，因为有时候会去台大法律系上一些课程，然后有一次我们那个法律系老师就在讲说。他法律系里面当然有些老师的这个讲座非常的热门，根本就抢不到位置。但是有一个学生，但都是从头到尾都叫他妈妈去帮他占位置。全学期都是因为大家抢不到，然后他可能比较晚睡啊，或是比较晚来，他妈妈就一早就去帮他占位置，你知道？整个学期，然后他说那个老师说他完全也看不下去，就说怎么会有人这样子？只是现在学生。真的就说不是只有私立而已，就到大学，刚才我们都讲那个中小学嘛，这到学大学还是有人这样子啊。没有，所以我的结论只有一个，我不是说什么念私立学校不好，只是说不需要特别把小孩送去私立学校，不需要特别，就算是私立学校，你也不能让他变成妈宝。那我最后只用一句话堵住我太太的嘴，我说我就是因为这样子，你今天才会喜欢我。就是因为从小就是这样，没有人照顾，然后就是这样子跌跌撞撞，所以才养成一个独立的性格。我说你，因为他认识有些那种富二代或公子，他有认识，竟然把他盖小一都不盖，因为他就不喜欢那种个性。我说，所以如果你希望你的孩子将来是有人喜欢的，你还是尽可能的不要让，不要过度的去 care 每个人自己的小孩不照顾是不可能，但是不要过度到说现在还没小孩子还没出生就在烦恼说要准备两千万帮小孩子一辈子。那你现在其实也非常有名哈，你会。这个学校就小孩子去学校提你 OK 吗？这个绝对不行啊！这个绝对不行。但是铁律就是说，铁律就是我不能让小孩子的老师知道他的爸爸是谁。老师棍子要打下去，然后他就说我爸是黄义忠，那我回来绝对打十，我绝对打十倍，家长名字就会铁你了。没有，就算他的家长看到黄义忠，那老师只会好奇，因为我们有时候我们会无聊的好奇，就比方说看到哎，你爸爸是黄义忠，是那个黄义忠吗？是那个电视那个，他必须说不是。
你就是阿伯生囝在攻击中位，不是因为现在的小学亲师之间亲家长要参与的事情是非常非常多的，你要引申到人家觉得黄义忠这个人是谁不知道，不是像古代那样子，我不会露脸、啊、因为那你就是一个参与不够的父亲，你有很多学校活动你要去参加的、嗯，然后有很多亲师共学，你不能都叫老婆去的、啊、因为你就是一个缺席的父亲，是所以您的幻想已经可以稍微调整一下现在时代已经不一样，你还是负责任的，但是我如果知道我的小孩子敢搬他爸爸出来讲任何一件事的话，我爸爸是那个电视那个谁的话，我回来觉得敲他死下，你可以去参加然后戴假发认不出来，化妆，对对，化妆变成另外一个不是平头的，然后让小孩从小内心就有一个创伤，说我们把他怪怪。可是什么学校有很多家长要参与的啊，如果你去了，就会发现你是黄义忠啦。我本来是不打算参加，但是刚刚因为邓医师说这样，我你不能做一个缺席的父亲，对对对，所以我现在可能想个办法扮装或是怎么样，还是不要让人家知道你是谁。有、欸、以前我送我小孩去上学的时候，沿路打招呼的、欸、因为沿路都是、啊、我们是小儿科医生，几乎每个小朋友都看过啊。所以沿路打招呼啊，那个有的时候那个老师不认识我，还以为我是出来选里长。是是，好，那啊、这个小孩子那么生出来，其实呢、阿公阿妈就特别高兴。好，那谢谢阿公。我一直克制自己，提醒自己，我不要一直跟人家秀我孙子的照片啊、哦，因为我觉得那个就是阿公很容易犯的一种毛病，你很高兴，可是别人不一定了。讲实在话，也不一定，人家也不一定那么多时间哈。那我已经很克制了，不过有人已经提醒我说，其实你已经犯了。那这个啊，邓医师的妈妈以前对你很凶，那你现在有孙子了，有差别吗？什么？觉得那是同一个人吗？觉得我妈是同一个人。我们小时候，我妈是、不太管我们、嗯，因为我们都是给阿妈带嘛。然后阿妈如果跟她讲说啊，你小孩怎样怎样，比方有一次我肠胃炎，然后脱水的很厉害，不能吃东西好几天，然后阿妈就在那边熬粥，可是我吃了还恶心，然后阿妈就在讲啊，那这几落天啊，过安尼，无阿妈给你掺一点仔盐啦，什么阿妈就是很有耐心，然后我妈就拍桌就说。一点点生病而已，有需要这样子吗？然后他就骂我阿妈说：“你不要把他宠得这样子。嗯”就我女儿啊，只是那个大便有一点点比较软，完全都在正常范围内。他就全家审问说：“你不是给他吃什么啊？”然后怎样怎样啊？为什么会这样？或什么时候？然后就是完全的不同。而且以前我们如果有一点点事情的话，他的教养是非常的严格，我们都会说：“你怎么那么凶？”他就会说。老娘今天心情不好，然后我们就说，因为你心情不好，就今天这个事情就要骂我们，大一点就会抗议嘛。他就说，妈妈就是妈妈，妈妈不爽的话，你们就是要接受。他现在对我们还是这样，可是小孩如果有任何一点点事情，然后你要去教养小孩的话，他就说，在我面前这样教养小孩，意思就是说是没有看我的面子嘛， oh. 所以他都要去护着小孩，然后什么事都不用做。现在快要四岁，也不要让他自己吃饭，就一直喂。昨天才要在餐桌上快要起冲突这样。啊，我知道。对，你跟他吃快乐。不是，因为我就认为他要自己吃饭呐、啊。对。然后他就是不要让他自己吃饭。然后其实我觉得小孩的幼稚园老师讲了一个很大的重点，因为我小孩去学校的时候，其实他学校适应能力上面都很好，他就是一定要演，只要送他进去，他就是一定要哭这一幕。然后有一次，像我刚刚就讲，我本来想。不要露脸呐、啊！可是我觉得作为一个妈妈，你就不能这样子隔离，所以我还是跟所有的妈妈一样，爸爸妈妈一样去。那所有的人的小孩都 OK， 只有邓慧文医师的小孩还在那边不 OK 的时候，其实有时候还是会觉得有一点压力，对不对？你不是负责教人家怎么处理，对啊、你教你吗？啊、你怎么教的？想弄、嗯，所以但是我就知道，说我这样子的面子问题会造成他的压力，所以我一定要忍着，然后就是要让他成为，就是他就算是全班最不适应的人，看起来妈妈很不会辅导，我也要忍住。这样子不要给他压力。就有一天我就很挫折，我就问老师说：“老师，我想请教您一下，他呢为什么会到现在还不 OK 呢？”这样就很挫折，要哭的啊，吐的这样。然后老师就看着我，老师有点，我觉得他有点惊讶，他说：“那个这个不就是你们所谓的分离焦虑吗？”我就说：“哦、是，可是我好像用了所有我知道的方法。”就那老师很有经验的老师，他就跟我说。我觉得你家的小孩每次要演这样哭，可是其实他学校的适应都很好。我觉得他是不是有感觉到他在这样哭的时候，你们会觉得他很爱你们啊、然后我真的觉得一下子被戳中，你知道吗？所以就是像这样的事情，所以我刚刚为什么用这个来解释说，其实阿嬷有时候这样宠着小孩，然后让小孩什么事都不用自己做哦，阿嬷有点在这边弥补
我妈一定很生气。我妈有点在弥补她小时候没有跟幼儿相处过的经验，所以她现在让这个小孩，那我只要阿妈没有来，我女儿都自己吃自己弄，什么东西呢？阿妈来，她就什么都不会。阿妈我不会，不会，阿妈不会，她就会去满足大人的需求。哎，哦，那种被就是人家有对我们有这个有需求，那种满足感很棒啊。对啊，来，我们先休息，进广告。好，这些做阿公阿嬷就是真的不一样了。我爸爸其实以前我感受很强烈，我爸爸是很严格的人，威严到我们要起来种田嘛，一大早四点钟，照理说小孩就是跑不起来嘛。我爸爸只要咳嗽，我们家五个兄弟全部跳起来，威严到这种地步。好，我们看爸爸哦，夹菜的时候就会发抖，就是吃饭的时候，因为小孩太多，你夹太多他会打。因为他会说啊，你夹那么多别人了，不用吃。哎，对，连我的堂兄弟都怕他。你想一想，好，有什么我们村落里面有什么难解的纠纷，就是我爸爸交给他。对，好，然后我觉得这个是很坏的示范，因为会增加我爸爸的权威感。然后现在我哥哥生小孩了，我哥哥生小孩，然后呢，他就会抱着他，要他睡觉的时候，他不睡嘛，一直抖，一直抖，抖抖抖抖。躲到一小时以后，小孩子终于睡着了。然后呢，他就要把他放进那个摇篮。放进摇篮以后，那个孙子眼睛睁开，阿公在摇啊，再摇一小时。然后呢，孙子长大一点，就会骑三轮车嘛。对。那我们的客厅不是都会有那种木柜吗？哦。对。啊，那个木柜哈，他骑三轮车就会去撞那个木柜的门，哦。啊！我刚起，那木柜的门被撞坏了，就掉下来。我问我爸，那门哪样呢？吼！你唔知，咱起码那上面人刮有烂的，那骑三轮车弄会歹。要是你们以前小时候敢撞一个家具有痕迹的话，你有灾性。那个不晓得发生什么事。这样，宏伟的阿公、爸爸妈妈也是这样。是，像我们家，就像刚刚讲，我们是采用军事教育。嗯。像我们从幼稚园开始就会有一项军中的那种餐盘，铁的餐盘，夹多少菜，就是不管怎么样，你一定要把它吃完。就算你在餐桌上面，不管两个小时、三个小时、四个小时，我不管你在那边闹脾气，他就是要我们把它吃完。那自从我弟弟刚好也是老师哦，那他们的教育的方式，我们就比较不会去干涉他，我爸也比较不干涉他。那但是有时候他会把这个小孩子带回花莲的时候。那这个教育就变成是我爸的事情，那他之前在台北怎么教那就是他的事。像我就看到我爸，就看到我那个我侄子三岁在那边不吃东西，我爸就突然丢一句话说，哎，小孩子不用逼他吃东西，饿了他就自己会来跟你要东西吃了。我当下我就跟我爸讲，哎，啊，你以前不是用那种餐盘去规定我们要吃多少东西，不吃完不能下来，为什么差那么多？他说现在的小孩子不会饿，饿不着，饿不死人。哦，他想吃，他就是营养够就好。哦，我当时就说，那也一整差遐济，对，一整无只是讲的呢。对对，来这个好，我们嘉义水上出现了两位优秀的小孩，他是十岁的小四男童，那上个礼拜五下课以后就跟家人失去了联络，家人啊心急如焚啊，报警协寻，就警方后来啊在垦丁，记住哦，从我们的嘉义水上。后来在垦丁的大街的超商发现了，然后呢，这个被警方找到的时候，他们还惊呼：“糟糕了，我们怎么会被警察抓到？”哈，这样，我嘉义最凶，哦，这里嘉义，然后对到台南、到屏东，然后到垦丁，啊，因是去指挥枪，然后身上呢准备了1000多块，好，那为什么会这样呢？因为，他们有写功课，但是理由是他们有写功课，而且还被老师骂。他们被逼着上游泳课，好，所以心里面不爽，两个人就准备了1000多块，然后坐火车、坐客运到屏东，这样啊，东都没叫过，等于你有钱归过。我觉得这个事情有启示，小四的男孩哈，等于是
角色的蓝海有办法两个人 跑到垦丁屏东哎、欸，对不对？这是不是只有嘉义水上的小孩才做得到？哎，另外资质蛮好的、欸。他现在不、啊，其实现在小朋友真的很独立。嗯，我外甥才十几，国小五六年级。对。每礼拜三不是都上半天吗？嗯，然后就开始，本来我们因为我们年纪大就乖乖回家吧，啊，因为我妹妹在家，她不是哦，她会去找一堆朋友啊，去 Google 那个他们士林地区的美食，然后呢，大概就跟爸爸要了两三百块、嗯，然后每个人就去就聊瞎聊天聊一个下午这样子啊。他一定会招美食，对，小学嘞。然后更好笑的是说，哎，那几个的人的家长都很好奇他们下午到底在干嘛，啊、然后有一次又开家长会，大家就遇到了，然后就说，哎，那天我们那个礼拜三他们到底在干嘛或怎样、嗯？然后突然有一个家长就说，哎呀，你不用担心的，你拿妈一。你来怼啊！就是他大骂去跟踪他们、哦，说他们到底在干嘛、嗯哼哼？因为都是这样子，都是自己去 Google 那个美食的餐厅，一个餐厅换一个餐厅哦、嗯。这个礼拜好，我们吃完这个好吃不好吃，然后呢就讨论一下，然后开始砍大山聊天聊天，然后这下礼拜就换一个餐厅，然后就这样这样。以前我们小朋友大概都不会做这种事哎、欸嗯，然后大家细腻。家己会去坐火车，啊，家己会去坐公车，啊，坐到屏东，坐到垦丁，哇，这些还不简单。他这个孩子应该算是聪明，能够应付社会上的这些琐事啊，买票啦、啊、进关啦、啊，这个应该爸爸妈妈平常也有在教，也有在他做啦、嗯、但是我还更会觉得说，其实台湾有一个很好的地方。治安还算不错，对哦，你不用怪你。对你如果今天在什么比较什么偏远啊、落后的第三世界国家，甚至有一些什么什么好像人口贩子很多的地方，其实治安不好。没有，他们还讲说，哎呀，我们怎么会被警察抓到？对，其实他们还是很防备这个、啊。但是他们低估了警察很厉害。哎，但是如果你的女儿这样子，没有，我朋友的女儿安亲班前几天下。